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19年8月29号，星期四，农历是7月29。好，下面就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师傅好，弟子给师傅请安。师傅能听到吗？听到，讲，请讲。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他们自己的业障自己背。1981年属鸡的女的，想看什么？看看她身上有几个灵性。啊，一个。在哪里？在她哪个位置？喉咙这里，脖子这个下面。哦，她这个需要多少小房子呢？先念79章吧。需要念礼佛吗？要的，三遍。要多少？三遍至少。至少每天三遍，还是说针对于这个药经者念三遍？每天念三遍呀，药经者三遍怎么够啊？想得出来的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对不起，师傅，他头上有灵性吗？他老是感觉头皮发麻。就是这个灵性啊。哦，就这个。他在喉咙口堵住他的血了呀，他、那个、血上不来了呀。哦，所以导致他头皮发麻是吧？对啊，就是血上不来了呀，喉咙这里呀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他这个他的工作，他可以做培训师吗？培训师啊，培训什么？不要培训动物就好了，什么都可以培训了。他那个是在北京合适还是在山东合适？师傅帮忙看一下，81年属鸡的女的。81年属鸡的。北京。还是在北京是吧？他这个要针对于他找到合适的工作的话，还需要念小房子和礼佛吗？准提神咒呀，怎么不念的呀？心想事成的经不念的了。准提念多少？120遍。120遍。小房子呢？120遍，一天念半个月。一天。需要烧多少小房子？小房子56章。56章。好的好的，感恩师傅。师傅看一个85年属牛的女的，看看她身上有打胎的孩子吗？啊，没有。没有。她身上还有其他灵性吗？脖子上、颈椎上都有。需要多少小房子和放生呢？念小房子嘛就好了呀，念叫她念56章。也是56章。56张小房子放生多少？大概2000条，慢慢放。好的好的好的，感恩师傅，他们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感恩师傅。师傅再见。再见。好，听众朋友，我们每个星期的这个2、4、6是下午5点半到6点钟，还有就是星期五和星期天悬疑问答节目，那么是在1点钟到2点半。喂，你好。对不起，师傅。砸锅啊！你砸锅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师傅，请帮忙看一位34年属猪的老妈妈，今年85岁，今天也是她的生日，看她的健康。骨头不好，骨头啊，喂。啊，是在听。啊，腰上的腰椎骨不好。师傅可以看他的心脏、肺、肝和肾脏吗？最大的毛病是什么？心脏也不好，心脏跳得很微弱。对，有肺积水。他现在喘气不是太好，还有呼吸，真的呼吸喘气跟心脏跟肺都有关系。我看看他的肾脏，他一个左肾脏还可以，右肾脏不好。但是师傅还需要注意些什么呢？这么大年纪注意什么？少动了，多躺躺了，多休息休息的，晒晒太阳。还能做什么？对，80多岁的人了，对不对？像他的关节过了吗？还有啊，他有吃海鲜的。还在吃海鲜呢、他有吃海鲜呢，我不知道他身上有很多海鲜呢。明白。
哎，一条一条的，很吓人的，而且在水中还喷鼻，那种鱼怪怪的，长长的，像蛇一样的东西，他要当心的。在他身上，在他身上，所以在他身上的话，他的血液一定不好。嗯，对对对，啊、对，嗯、啊，好了。那师傅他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呢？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呢？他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啊？对，小房子他需要慢慢念吧，80张啊，嗯，80张，慢慢念。像放生呢？放生了2000条，2000条。他的淑女短的功德给他全部都有收到吗？啊、哦，有收到，挺好的，嗯，都有，嗯嗯嗯。但师傅你加持他，他淑女很一直有转功德，希望他的婆婆身体健康。健康嘛，叫他不能吃荤的了呀。好的，我会转告给他。他要再吃嘛，早死了，不行了。嗯。他的阳寿差不多了，你也不能告诉他。我刚刚看他阳寿差不多了。哦、嗯。明白，师傅。在1月份的时候，你说他的阳寿还剩下大约6个月。看见了吗？所以今天是他的生日。好了，看见了吗？师父希望你可以加持他，准的不得了。不修心的人我怎么加持啊？你至少修心的人我才能加持啊。嗯，他有念观世菩萨圣号。师父请看一个亡人，叫黄色的黄，一浊的一，英雄的英，6月份亡生的。黄什么英啊？请问，黄色的黄，一浊的一。英雄的英，什么衣着的衣啦？什么叫衣着的？衣着就是一个王下面一个点。啊，玉镯。玉镯的玉。哦。黄玉英。什么时候走的？6月往生，女的。她这女儿转了很多功德给她。啊，那不行啊，还在下面呢。还在下面啊。嗯。她女儿总共烧了700多张。是不是他的孩子就是烧了很多金箔啊，还有就是给那种法师超度这些。哎呀，不要搞啊，怪不得上不去的。但师父你可以大约形容他母亲的形象吗？让他家人可以相信。个子小小的，矮矮的，嗯，眉毛离眼睛很近。嗯，眼睛下面这个地方有块凸凹进去的东西，颧骨下面有点凹进去，对对对，嘴巴不大，鼻子不大。好了，讲得够仔细。很像同修。好了，讲得够仔细了吧？嗯。那请问师傅，他女儿转给他的功德都有收到吗？收是收到啊，但是跟他家里人的那种消耗很大，被地府拿掉很多呀。他自己本身也没劲啊，哎，根本上不去。哎。哎呦。所以我就跟你说了，单单靠别人帮忙自己上不去没用的。嗯。这位同修他说以后他做的功德的30%都会转给母亲。哎。可以吗？这样的话你就麻烦了，你最好每一次做完什么事情跟菩萨讲哪一件事情。几几年几月。做的什么功德转给母亲谁谁谁，每次要讲的，他这样自然流失的话，就相当于你一个信用卡放在某一个单位里，他一天到晚帮你拿钱，听得懂吗？嗯，明白。像师父他母亲是在下面是在地府吗？还是在地府？嗯，在地府啊。这样好，还自由的，同修可以继续，还是自由的，没有，不是在地狱里面。好，明白明白。好了，师傅可以看一朵莲花吗？12297，12297，你的。嗯，还在呢。还在，什么颜色呢？白的，嗯，白花。白的，嗯，好，这位师兄也是一直在观音堂做功德。好了，再见了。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。嗯，再见。喂，你好。啊，台长，卢台长是吗？是。啊，台长终于打通了啊！我想啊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台长啊！我想请问一下啊，80年我1月份的，不知道是属羊还是属猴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叫我帮他看看是属羊还是属猴啊？啊，看图腾。
看图腾、他是叫我，你是叫我看什么？看他的工作，他的事业。男的，80年，他因为他是1月份。属羊还是属什么？你问。他是80年1月份，因为是夹在中间，所以不清楚是属羊还是属猴的。羊大还是猴大啦？应该羊大呀。过了年嘛就是羊，还没过年。没过年应该属猴的呀，一月份应该属猴的。80年1月份，应该是属羊的他啊，他说应该是属羊的。啊，属羊是吧？因为他目前。他想看工作啊？对，工作嘛一般呢，现在不是太顺利呀、对，因为他已经失业几个月，还没能找到工作，他就一直念小房子，一直做功课。 念准提神咒呀？他念了很多，然后圣无量寿他也念了。你叫他念准提神咒呀、就好了嘛。准提神咒多少遍呢？一天至少79遍。一天至少79遍准提神咒、好的。还有台长，我想请问他的身上有没有灵性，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？有啊。是他是男的女的？他是男的。怎么这么胖啊现在？对，他胖了，胖得不得了啊。现在我告诉你啊，现在这个孩子啊整天看不好的东西啊。他过去是有曾经有看过，现在还在看呢。你个混呢。跟你说了，记住了，一个男人经常看这种东西不会顺利的。什么叫了？台长，你啊什么意思？台长，你请稍等，我给回他本人跟你讲好吗？你请稍等。Hello， 台长。你好。台长你好。你这么多年，你这么多时间没有工作了，你自己要想一想，你网上不要乱看东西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乱看东西工作找不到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你可以骗你老婆，骗不了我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我刚刚看图腾都看见了，所以你自己要记住，每天要念准提神咒。而且还要念礼佛1遍到3遍。好的。否则的话你找不到工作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我想问我的身上有灵性吗？身上在颈椎这里，脖子这里还有啊。这里还有。这样要念多少张小方？49张。49张。工作什么月份？工作什么月份可以？你叫你老婆啊，你问她好了，还是问你呀、还什么月份呢？你叫她好好念经，你自己嘛好好，什么东西都要注意点，不要乱看就好了。工作什么东西呢？你叫她帮你背啊就好了嘛。你做坏事让她帮你背好了，她马上就躺下来了。你工作找到她就躺下来了，听得懂了吗？不能做坏事的。好的，跟你老婆你要对得起你老婆的，她这么天天他妈在家里呢，要求你们这里面不好好努力，跟你说了不可以的，你要稍微咬牙的，很多东西不应该乱看的，会看着把运程都看掉的。是的，好了，听话了。好了，好的，就这样吧。台长，好了，你搞不清楚的。你好好念经就好了，你好好念经吧。跟你说的，你这真的你自己什么都搞不清楚。你要知道这种事情，自己的业障全是自己在背呀。一个男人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要记住了，你要稍微经常管管他的，单单念经没用的。有什么用啦？听得懂吗？知道，台长。你要好好管住他，跟他经常讲讲话，不要不理他。明白。好了，好好努力吧。台长，可以问多一个问题吗？不能问了，你好好以后多开点智慧再跟我讲话。好的，感恩台长。家里什么都搞不清楚的，这么多年这么多时间没工作了，跟你老公自己的修为有关系，听不懂啊？你为什么不叮嘱他了？
要多叮嘱他，听得懂吗？是的，台长。好了好了。是的。再见再见。好的。嗯。好的，感恩，再见，台长。嗯，感恩。喂，你好。喂。喂。麻烦了，这个电话不好，你稍微再坚持几秒钟吧，大概。我估计他的线路现在刚刚打通的时候都不大好。哎，这个线路不好。好了，赶快讲了。喂，还是不行的，还是不行，要稍微再等几秒钟嘛。这个电话线不好的。喂，那么，喂，那么都是在讲啊，赶快讲啊。1989年属蛇的男的，他身上有没有灵性？需要多少小房子和放生？89年属蛇的男的。对的。有啊，肠胃上不好啊，肠胃上有灵性啊。哦，有几个灵性？一个。需要多少小房子？放生多少呢？79张。放生。嗯。放生300条鱼就可以了。师傅，他很发心弘法，曾遇到过阻碍，心里有些阴影。嗯，他是这个身上的灵性导致的吗？应该是的。好的，师傅，他的业障比例和图腾颜色是多少？感恩师傅。有什么用啊？知道了。嗯，哦。几几年属什么的啦？1989年属蛇的男的，业障比例。图腾颜色27。图腾颜色是什么呢？什么属什么的啦？属什么的？1989年属蛇的男的，图腾颜色黑蛇，黑的。黑蛇。好的，感恩师傅。看一个84年属鼠的男的，他以前念经许愿放生，现在出问题，念不了经了，天天打游戏，昏昏沉沉，请师傅看一下是什么原因，需要多少小房子？好好给他念经了。看了不该看的东西了。他需要多少小房子放生和礼佛呢？65张。65张小房子。礼佛每天要念三遍，叫他要自己改的。礼佛每天3遍是吧？对。放生多少呢？放生要800条鱼。800条鱼，好，感恩师傅。师傅，能看个莲花吗？25725，感恩师傅。什么号码？25725。25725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不好啊。怎么了？掉下来了莲花。是掉下来了。是什么原因呢？掉在天道。掉在天道。硝烟弥漫。硝烟弥漫，我看他这个就是网上玩那个打仗的游戏啊。打仗的游戏。他这个需要念多少礼佛呢？每天你。帮他自己念吧，3遍。每天念3遍，他针对这个问题的话，需要单独念许愿念多少遍礼佛吗？这个没关系的，这个问题没什么。他就是因为玩游戏掉下来了吗？对。他修行上还有什么其他偏差吗？因为他玩游戏时候还看了其他不好的东西，听不懂啊。好的好的，所以才会掉下来，听不懂啊。明白了明白了。好了好了好了。好的，感恩师傅，感恩他们自己的业障自己背。再见，感恩师傅，再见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